世界上长相最令人尴尬的海鲜，绝对非象拔蚌莫属了。象拔蚌又叫皇帝蚌，因为躯体像鼻子一样，所以叫做象拔蚌。别看象拔蚌的样子确实难以恭维，它的味道可是一绝，加上本身有着极高的营养价值，所以经常供不应求。但捕捞象拔蚌并不容易，因为野生象拔蚌基本都是生活在浅海的沙地跟泥地当中，而采集的时候需要潜水员来进行打捞，如此高昂的人工成本也让象拔蚌的价格一直居高不下。象拔蚌宝宝在发育的时候，它们就会借助外壳的帮助深挖到地下1米，然后它的虹吸管也会伸长到1米，专门用来排泄，所以才会有沙滩上到处喷水的奇观。当象拔蚌成熟时，工人都会在嘎水枪的帮助下把象拔蚌冲刷出来，这个过程还需要工人的手臂完全深入沙子当中来拿出象拔蚌，可见收获象拔蚌难度还是很大。但是对于潜水下去打捞来说，已经非常轻松了。采集到的象拔蚌因为需要保持新鲜程度，所以很快就会被分类，然后会被集中包装，直接空运到世界各地，送入各大市场，经过各种处理，最终成人们餐桌上一道道美食。我们接着看。